7-6-8 我们可以发现这个 Ubuntu 哦，这个常年的进步。这个两年前讲者上台通常都投不出鬼东西。好，开始啊！啊，大家好，这是我要讲的主题。第一次 Ubuntu 因为不拍这个有点紧张哈。那第一次 Ubuntu 12.0是加 Windows 7，我也是 UEFI 加 GPT 第一次就上手。不过 GPT 基本上是配角，没有用，讲不到太多。对，那大家好，我是 RJ 哦，那是 Ubuntu TW 跟 Mozi TW 的人哈，然后是个到处乱插话的人，然后是个自己推坑给挖坑给自己跳的人。好，那也是不专业乡民，所以招惯例乡民的惯例就是说，妈，我在这里。对，好，总之这是我第一次来听 Code， 那感谢 Costco 让我有限说我第一次来听 Code 哈。投影片差一点来不及完成，我4:30开始在做投影片，然后结果中间我花了20几分钟，为了一个就是没办法投影，就是要投影的时候按 F 就给我那个 LibreOffice 给我 crash 掉了，然后所以我就只好从3.6然后降到3.5。好，那我主题就是 Ubuntu 12.0是叫 Win7 UEFI 第一次上手。真的第一次上手吗？或许吧。好，那前期提要，因为最近辛苦的存了一点闲钱嘛，好，那终于可以换电脑，然后可以实践我4G 程式，然后插满机体的愿望哦，那是一个快感。虽然我比较想要8G 程把它插满就是了。对，那身为一个就是基本上很爱冲最新版的敢死队啊，像我刚刚遇到 LibreOffice crash 掉事情，就知道那基本上身为一个敢死队，那当然是想尝尝当下最夯的 UFI 嘛，因为这是趋势嘛，你总不可能说我扒着 BIOS 不放，那不可能的。对，那因为不得已还是想要用 Windows， 这虽然很想要把 Windows 站砍掉，从永远都不要看到它，真的很讨厌。好，那因为不得已还是需要灌 OS 双 OS， 那需要的东西有UEFI 主机版的电脑，那因为自己组的，那 OK 嘛，自己选一个有 UEFI 的主机版。那我的配备是那个华擎的 ZTG Extreme 4，那号称是拥有除湿机功能。I don't know why 为什么有除湿机功能，它写在它的 BIOS 更新表上面。对。对，超神奇的，他写了一个 BIOS 在这除湿机功能。好了，我觉得我接下来来听 Talk 应该是没有像刚刚那么高潮的。好，那再下一张那个 Win7 的安装 USB 碟。OK， 为什么要用安装 USB 碟呢？因为 Win7 号称有支援 UEFI， 可是它安装光碟缺少 UEFI 的开机档案，然后还要跟你说从既有的安装系统，就是你安装好 Win7 了之后才能从里面找出那个档案，然后改个名字，然后丢进你的 USB 里面，所以你不能用它的那个 USI download 的那个 tool， 那个莫名其妙变成 open source， 因为自己啊，好，总之就是一个悲剧。好，然后再来就是 Ubuntu 12.04嘛，安装 USB 碟。好，反正慢讲，慢慢讲，不要急，对，慢慢讲。对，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内建的光碟机没办法用 UFI 开机嘛，那所以就是这样。那再来就是勇于挑战型，怕现有错字，来不及改。然后当然这就是需要一个强而有力的心脏，对，需要能够接收突然出现突发状况，资料掉或怎么样的。不出乎意料状况。好，那首先步骤一呢，就是用 Ubuntu 嘛，反正既然有光中安装光碟，我们用里面的那个 GPOD ED 来做切割，然后要记得那个硬碟要切割成那个 GPT， 不要选那个预设，因为预设是 MS-DOS， 你要自己改。对，那最重要的是100MB EFI 开机光碟要先切，开机磁区要先切，然后其他时期随便你切哈，因为是 GPT， 所以主分割区切爽爽。我终于可以不用遇到什么逻辑分割器啊、原子分割器那种讨厌事情。然后最重要的事情，这个刚刚你切好的 EFI 主分割区要先干掉它，因为不然 Windows 表示不让你切。好，那步骤二就是把 Windows 7安装到你刚刚的分割区，然后它就这个步骤同时就会很自动帮你把那个你刚干掉的那个UEFI 开机的磁区，等留下来那个空间，帮你 build 成一个 UEFI 的开机磁区。那我搞不懂为什么它不用自己有的就好了呢？真讨厌。好，然后记得开机的时候，它比较特别，就是你开机选单，你要自己去选，它有一个什么 UEFI 随身碟开机之类的东西，巴拉巴拉，反正每个主机板都不一样嘛。好，然后就是刚刚讲过了。好，然后中间步骤列，反正安装 Win7 的人都知道怎么安装，然后
中间漏掉一个，请你购买正版那个 Windows 7，那个微软传教授会跟你讲说，请你购买正版。我的话，你自己风险自己注意哈。对，好，步骤三呢，就是安装 Ubuntu 把切到你要给它的分割区，反正中间过程就差不多。然后自己的打开选单一样嘛，步骤列，然后安装进去就发现个。进不去云头七，然后于是就开始步骤四，然后就咕噜，然后小心步骤忘了，然后最后到钢城结落就是开机选单由于发一解扣啊，好了要被拔了。感谢应该说有荣幸我把我第一次那个。就是我第一次终于有机会拔电脑了，这样对，让大会有机会拔插头。